我好幸运呐！青蛙弗洛格一边欣赏着自己在水中的倒影，一边说：我漂亮，会游泳，跳水又比其他人跳得好。我是绿色的，而绿色是我最喜欢的颜色。这世界上最好的事就是做一只青蛙。那我呢？小鸭问。我是白色的，难道你不觉得我也很漂亮吗？才不呢，弗洛格说，你身上没有绿色。但是我会飞呀，小鸭说，而你又不会。哦，是吗？弗洛格说，我从没有看你飞过。我是有点懒，小鸭说，但是我真的可以飞，你看。他跑了几步，用力地扇动翅膀。然后，小鸭突然从地面升起，优雅地飞向天空。它飞了几圈后，降落在弗洛格面前的草地上。太棒了！弗洛格大叫，崇拜地说：我也要飞。你不行，小鸭说，你没有翅膀。说完，很得意地回家了。于是弗洛格一个人开始练习飞行，他向前跑了好几步，然后张开手臂上下拍打，但是不论他怎样努力，就是没办法飞离地面。弗洛格灰心了，我是一只没有用的青蛙，他想，我连飞都不会，真希望自己也能有翅膀。突然，弗洛格想出了一个聪明的办法，他相信只要是小鸭能做的，他也能。弗洛格花了一个星期的时间，用一块旧床单和一些细绳做了一对翅膀。他终于可以做一次试飞了。他爬上河边的山丘，像小鸭一样跑了几步，然后张开手臂跳向天空。时，它真的像鸟儿一样在天空中盘旋了一会儿，但是不久翅膀断了，它就像石头一样落下来，啪的一声掉进了河里。这至少还算是安全降落。老鼠看到弗洛格狼狈地从水里爬出来，你要知道青蛙是不会飞的，他说。那你呢？弗洛格问。当然不会，老鼠说。我又没有翅膀，但是我很会做东西。弗洛格在回家的路上一直想着这件事，他打算去问问小猪。弗洛格到小猪家的时候，小猪正从烤箱里拿出一个蛋糕。小猪，你会不会飞？弗洛格问。当然不会咯，小猪说，在天上我可能会想吐的。那你会什么呢？弗洛格问。会很多东西呀，小猪骄傲地回答，我能做世界上最好吃的蛋糕，而且我很漂亮，我全身是粉红色的，粉红色是我最喜欢的颜色。
弗洛格不得不承认这些都是事实。我打赌，我一定也可以做蛋糕。弗洛格回到家后想着，他将所有他能找到的东西都丢进碗里，像小猪一样进行搅拌。再把搅拌好的东西丢进平底锅，然后放到炉子上。看吧，弗洛格心想，我的蛋糕一定很好吃。但是没过多久，一股浓烟从锅子里冒出来，发出很难闻的味道，蛋糕烤焦了。我连蛋糕都不会做，弗洛格觉得很伤心。他跑去找野兔。野兔，我可不可以跟你借一本书？弗洛格问。你认识字吗？野兔惊讶地问。不认识，弗洛格说。或许你可以教教我。你看，野兔说，这是字母 O， 这是字母 A， 这是字母 K， 还有这。好了，知道了。弗洛格没耐心听完，就夹着书跑回家了。弗洛格舒舒服服地坐下来，把书打开，但是书上充满了陌生的符号，弗洛格一个字也不认得。一个小时过去了，他一点儿也没有变聪明。我再也不要看这本书了，弗洛格说，这太难了，我只是一只既普通又愚蠢的青蛙。弗洛格沮丧地把书还给野兔。怎么样？野兔问，你喜欢吗？弗洛格遗憾地摇摇头，我不认识字，不会烤蛋糕，不会做东西，也不会飞。你们都比我聪明，我什么都不会，我只是一只普通的绿青蛙。弗洛格哭着说。可是弗洛格啊，野兔说，我也不会飞呀，也不会烤蛋糕或做东西，我也不能像你一样的游泳和跳跃，因为我只是一只兔子，而你是一只青蛙，但是我们大家都爱你。弗洛格走到河边，望着水中自己的倒影，陷入了沉思。这就是我，他想，一只穿着条纹泳裤的绿色青蛙。突然间，弗洛格感到非常愉快。野兔说的对，他想，真幸运，我是一只青蛙。他快乐地一跳，一个很大的青蛙跳，这可是只有青蛙才能做得到的啊，他感觉自己像在飞。